咱们今天吃不要钱的豆角，豆角给它洗干净了，去头去尾，改刀切小段，准备一个祖传的大空碗，打入两个母鸡蛋，加盐十三香，一大铲的面粉，少许的清水，用我这俩高配的筷子搅拌均匀备用。锅中烧水，加少许食用盐，锅中水开，下入不要钱的豆角，煮至断生捞出，起锅多烧油，豆角给它蘸上面糊，六成油温，下锅炸，一定要小火慢炸。老铁们，视频看都看到这儿了，小帅主页更新了600多道美食，如果有一道你学会了，麻烦你用一秒钟的时间上方红心帮我点亮，求求大家也送我上一次热门，感谢大家支持。炸至金黄熟透捞出，再撒上点万能的烧烤料，我先来一口啊，老好吃了。